白姑娘，差不多得了，别累着自己。这连环案件已经真相大白了，凶手上来已经被孔老大带回官署了。你说什么呢？哎呀，这耳朵都不好用了，怎么当差呀？案发重定，都别胡闹。 程仁哥，他们诬陷商大哥，怎么就诬陷了？商兰已经被我们人赃并获了。哎，我说，你们还帮着商兰说话，我看你是同伙啊！你胡说！哎哎哎，这不是你没大没小了啊？怎么这么大说话呢？我这个绕着医院，对不起啊！海报。 平日落落大方，没想到竟是个毒妇，还包宁家，简直丧尽天良。那商兰更狠，昨夜诛杀的天明，现在人还在四牢里关着呢。我跟你说，这连环作案也就罢了，可是这个商兰为什么要把自己刚刚过门的妻子给逼死了呢？真的？我想也没有，等上堂以后就都清楚。 我何时能拿到阿芙蓉？什么时间？当年的用完了，新的还在调配。李柏的尸体上有一种与水相溶就会发生燃烧的奇怪药粉，应是千日红里被人动了手脚。而密室里的九成分是胎胞，胎胞来自于存善堂，说明他的死和红姑田明一定有关。 是不是？太复杂了。太姐，你说师傅怎么还不回来？这马上就要开堂了，这大篮子可怎么办呀？田医生，你说三起连环杀人案的真凶都是商兰？是，大人。 商兰谋害田明，是我亲眼所见，我不敢有半句假话。商兰为何杀害田明？如实说来。当年红姑刚到镇上，就勾引差使商兰，两人一来二往，很快就私通在一起。此时红姑为了谋取暴利，在酒铺的密室里做出了一种不同配方的千日红，又称作七月酒，而田明则成了两人的帮凶。你说的。 不同配方的千日红，是否拿胗胞做原料？是的，大人。哎呦，哎，你说这千日红那么好的酒，就这些狗吃的，太恶心了！肃静！也就是说，田明在存善堂暗中帮人落胎。 所得的胎胞是用来卖给红姑和商兰做酒的。是的，大人。而且酒铺的二掌柜也参与其中，红姑本想婚后不再做这种勾当，商兰不肯，便逼死了他。二掌柜也失踪了。商兰，你有何话说？大人，属下确实与红姑交好，但是属下实在不知道。 他为了酿这七月酒，与田明勾结。大人，我是田明的老婆，他与商兰和红姑之间的暗中勾结，我早就有所发现。再说，商兰马上就要和红姑成亲了，他怎么可能不知道？既然早就有所发现，为何现在才说？大人，田明他平时对我百般虐待，我不敢说呀。大人您看，白姑娘也看过我身上的伤疤。 这个伤我确实见过，可是，这并不说明田鱼是，我说的就是实情。师傅，小师哥，宋胖子，桑榆先生可有话说？老夫认为此案疑点重重，所以就和世贤到李柏的老家跑了一趟，没想到真的有意外收获。 还有意外收获，说来听听。大人，当年田鱼是与李柏私通，珠胎暗结，曾在药房落胎。
田玉氏与田明成婚之时，田明发现他并非清白之身，对他百般折磨。我想起来了，田，记不记得，田玉氏与红姑以前就交好，他本来就知道红姑酒铺用母体胎胞酿造七月酒，所以田玉氏为了讨好田明，就把这桩生意告诉了田明。田明为了赚钱，加入到了这桩生意之中。大人，你不要听他们信口胡说。我胡说什么了？我就……大人，我是冤枉的。这里是官署大堂，不是听书的地方，让我如何信您？大人，接下来的故事比听书还精彩。哎呀，不堪入目！你当我在什么地方？赶紧拿走！大人，你看他落款啊？什么？落款？李柏的落款？正是，这是我在李柏老家找到的。当年他和田玉氏私通，田玉氏被逼退婚，遭族规处置，这幅画就是证据。大人，你不要听他们胡说，一幅画根本就证明不了什么。大人，我是冤枉的。你冤枉？那这怎么解释？你放开我！等等，大人，这纹身跟画上的一模一样。就算我和李柏会有旧情，那又怎样？这不过是陈年旧事，也比不上商兰杀人灭口。别闹了，商兰杀人灭口总得有原因吧？李柏是红姑的酒客，李柏和商兰又无冤无仇，商兰为什么要把酒客和同伙一个个都杀掉呢？商兰疯了。田医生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大人，我是冤枉的，你不要听他们信口胡说。我先把商兰收监，择日再审。大人，巨城连环案真凶已经伏法，我们还有带队巡查的必要吗？此等案件，你我调查即可。这个纠缠着我的宋诗贤也算是我的师妹，小时候是个胖丫头，老送糖葫芦给我吃，而那时我是整天黏着我师姐。哎，不说了，情感问题比较复杂。姐姐，师傅，不就几个糖葫芦，让他们别吵了。时间嘛，怨不得你小时候胖的不行，因为你心眼就那么大点，你明白吗？好啊，你还说我好了，每次一见面就吵吵吵，商兰大哥还没有脱鞋呢。卷吉说的对，虽然我们发现了田玉氏和李柏的旧情，但核心是要查明他与连环案的关联。哎，我有办法了！哎，快快快快，赶紧赶紧！哎，去哪儿啊？师傅，你快点！郭老大，这下商兰的位置就是您的了。这身在仕途，你就得跟对人。没错，是不是？必须得跟对人。我说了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兄弟们，今儿这饭这酒不够就要。啊，哎呀，没事儿，我是喝一个。说了，啥意思啊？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一个。我那集，干嘛拿着剪刀？你别忘了答应过我什么。来了。回去再说。过会儿再等你。走走走。
果然有收获，真是兄弟，我真是你啊！救我，快救我！快点救我！山里兄弟，都是兄弟放你吗？放你吗？对，放你。行啊，去，给我解开吧。给你解开。山里兄弟，解开，解开，解开。好嘞，弟弟这就来救你啊！啊，哎呦！哎呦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别不住了，陈氏兄弟，别不住了，陈氏兄弟，哎，别不住了，哎，陈氏兄弟，哎，等等，怎么了？有厕所吗？别不住了，快快快，给我，哎，别不住了，我没有，哎，不是你怎么能孤单呢？你女侠，哎，你肯定也没有，等会儿，让我过来救你啊，陈氏兄弟，救救我呀，陈氏兄弟，陈氏兄弟。 连环案有好几个凶手，对，这些手法相似的案件一直存在一个误区，就是我们一直以为这是只有一个凶手的连环杀人案。没错，按照死亡时间，第一起连环案的死者应该是庙中的女尸，而女尸是死后被人重视，其真正的死因是落胎而死。这一点尸检的结果可以证明。对。 这个女尸本来就是意外怀孕，田明在为其落胎的过程中，不慎医死了女子，而田明为了掩盖罪行，就想主尸灭迹。所以，第一个凶手是田明，其目的是为了毁尸灭迹。田明想着主尸灭迹之后，一切可以烟消云散，无人知晓，但是，却没想到。 田于氏早就愤恨有加，找了孔武，一起杀害了田明，并嫁祸给了商兰。所以，田明的死正是两人效仿他的手法栽赃嫁祸，以掩盖罪行。对，而这一切，在他们昨晚的口供中，就已经承认了。 那他为什么要诬陷商兰呢？承认这小子，看来也并不是一无是处啊。这次，要不是他出主意让我们跟踪田于氏，分头绑了孔武，进行审问，恐怕咱们也拿不到口供啊。可不是嘛，师傅。 所以平时你少骂他点儿，他挺聪明的。你呀，就知道护着他。哎，对了，程人想必已经知道了红谷的庄园图和谁有关了吧？画师李柏。怎么讲？因为落款和公堂上的美人画是一致的，但材质。 却让我想起了另一个人，谁呀？陶江先生。大人，这些就是案发现场的全部过程，我来给您一一解释。田明和红姑，一个为医，一个为商，二人决定联手合作七月酒。田明。 负责婴儿胎胞，而红姑呢，则负责酿制。二人一起干出了伤天害理的勾当。李柏与田于氏二人早有奸情，而田明对于田于氏则是百般虐待。与某日私会的过程中呢，李柏发现了这一切。哎呀，于是心有不忍。 李柏就琢磨着，
我要帮田于氏摆脱困境。于是，二人便合谋。哎，你说他们二人能干什么呢？红姑为了造这个七月酒，先找田明合作，以胎包做酿酒原料。李柏是红姑的酒客，在红姑与商兰婚配之际，田于氏唆使其以送化为名敲诈红姑。在这个红姑的心里啊，一是觉得怕事情闹大，影响了商兰的仕途；二是怕商兰知情后，影响二人的感情。所以，红姑便设计杀了李柏，而这个千日红便是杀人的凶器。这个红姑呢，原本就知道李柏有药浴的习惯，所以呢，在李柏送完画临走之前，送给了李柏一瓶含有炼狱粉的千日红。那这粉又怎么解释？这个炼狱粉啊，它可不是一般的东西，它极易引发致幻以及自燃。而这个热水呢，恰恰就导致了这一切的发生。所以李柏原本想着可以吨吨吨的喝着小酒，哗啦啦的洗着小澡，却没想到这酒会让他致幻后被活活煮死。等等，谁都知道水火不容，一个人怎么可能在水中自燃呢？大人请看，这便是炼狱粉。千阶检查了李柏的尸体，死者尸体确实存在千日红和炼狱粉两种残留成分。虽说这水火不容，可是当药粉与热水相结合，两效相加，就会导致李柏和浴桶里的水急速加温，最终活活被煮死。而李柏死后东窗事发，红姑不堪重负，只能自杀。而田明呢，暗中替人落胎，终有失手，破庙中的女子就是因为失血过多而死。田明为了掩盖真相，割头煮尸。可惜是百密一疏啊。虽说这尸体上是发现不了怀过孕的线索，可是这证据就在这煮尸水里，在现场只有母体，没有胎儿，说明是先落胎，后断头。你们的意思是，田明煮了破庙里的女尸，被孔武发现，孔武想杀了田明，于是如法炮制，煮了田明。正是。荒唐，孔武要杀田明，直接缉拿归案即可，何必多此一举呢？大人，这正是孔武阴险狡诈的地方。孔武和田于氏早就想好了一个一箭双雕之计。孔武想学着田明毁尸灭迹的办法，一边干掉田明，一边嫁祸于商兰，造成商兰是连环杀手的假象。接着孔武便找到田于氏，二人合计如何引商兰进入圈套。最后田于氏设饵引商兰走入了案发现场。就这样，商兰刚到杀人现场，孔武趁机杀出，田于氏当场指控。好一个天衣无缝啊。大人饶命啊，杀人栽赃都是孔武一个人干的，跟我没有关系啊。大人，大人饶命啊。早知道我就把你和田明一起煮了。大人饶命啊。来人，给我押下去打入死牢。是是。大人，贱人，走！你这个贱人，大人，大人饶命啊！大人，饶命啊！大人。虫儿，哎，师傅，我看你对这办案还挺感兴趣的啊。哎，徒儿，这只是小试牛刀，遇到真格的还是得看您。师傅啊，现在身体不好了。哪儿啊？您这身体硬朗着，上次打的我现在还疼呢。往后啊，你跟你两位师姐妹多学着点啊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长才短用了。我也想有本事，但问题是不能总老想您啊。我跟你说，每次要走，哎呀，我都一直难过，你知道吗？流泪，我得陪您，您知道吗？就你现在这样子，还想走出去？啊，官署聘你个画师，你都未必能干好。怎么那么不知道天高地厚呢？你怎么？我不是现在就在办正事吗？哎，走了，师傅。成儿。
小孩，啊，路不好走，慢点。哎，好嘞，走了。那时我满心为梦想奔走，却不知这条路如此漫长孤寂。 没事。嗯，白姑娘，这几天辛苦你了。嗯，你回去歇息吧。好。哎，这贼人的牌子也没什么用啊，汉子还不是被我破了。 身体由外至内烧至焦黄，并附着了某种药粉。不对，李白的死还有一点，炼狱粉入在千日火炉里，那么尸体怎么是由外至内烧焦的？而且死状还是全去的。姐，李白的死另有其意，红姑并不是凶手。成人，你快把衣服穿上。我又不是没穿裤子。哎，行了，哎，姐，你记不记得当日验李白尸体的时候？ 李白的尸体全据成了一个婴儿的形状，但你琢磨啊，如果他是直接被煮的话，那他应该不是那个形状，所以他应该是被人杀了之后摆成那个形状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啊，缸就好比公体，李白的尸体就好比胎儿，也许凶手是想说李白和红姑还有别的关系。所以说啊，这个李白留给红姑的图，肯定还有玄机。你快来看看这幅画，快！啊，成人哥。 小一，啊！怎么会这样啊？这是两幅画粘成了一幅画，底下才是原图。那底下的画是什么？地狱图。 画的正是主事杀人。陶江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不知道啊。牌子呢？牌子呢？师傅，见我牌子了吗？哎，师傅，你看没看到？ 多年以后，我再次回想那一幕，震惊、疑惑、悲痛，像一双手蒙蔽了我的双眼，又将一切推入了黑暗。师父，当我回过神来。 看到师父正伏在画案旁，头部被袭人割去，手中的画笔还未落。你还没有入局，谈什么？
你好大的雅兴啊！经商也好，做官也好，都不容易。人有多辛苦啊，就得有多享受。说得轻巧，千日红这事我一直包庇你们。若上面巡查暴露了，到时候我恐怕乌纱不保啊！汪大人为官十数载，怎么会连这点底蕴都没有？查就查吧。你知道下来的是谁吗？大理寺丞。孔泥镇这么一个偏远的破地方，来一个正六品的官儿，那这事儿有趣了呀！汪大人，别一副愁眉苦脸的样子，来来来，喝一杯。你多虑了，这连环案不都结了吗？一副地狱图赝品，还能再掀起什么波澜呀？这个时候派这么一个人下来，定有蹊跷啊！有案子就得有人查，不管上头派什么人下来，无非就是两种人。如果他是个蠢人，我们就可以赚他的钱；如果是跟我们一样的聪明人，我们就拉着他一起赚钱不就行了吗？那他既不聪明又不蠢，怎么办？怎么会有这种人？这种人是疯子，是不是？啊？山雨来风满楼。到底是谁杀的师父？会不会是他？这牌块你拿好。我去给你弄吃的。我有线索了。街上又有一起连环案，走！王成，快起来！王成，快起来！看了，好，快点！走！哎，你来这儿不合适。起来！起来！背后！背后！了解！背后！背后！连环案只是个开始。别动！太惨了，别想了。谢谢。少啊！住手！这些主帅干什么呢？惩罚恶人！查一下。住手！松开！往后退！别看，别看！这不合规矩。验尸就是规矩。师贤，帮一下忙。死者男，无头，身上有多处淤青和伤痕，肢体萎缩且布满了湿疹，这样看来应该是一个长期囚禁在阴暗环境下的人。囚禁？最近官署没人报失踪啊。这是什么造成的伤口？身体轻度腐烂，验一下。黑色血液流遍全身，中毒而死。我看看，死者是死后才被砍头，
而真正的死因是重复中毒引发的慢性死亡。到底是什么毒？成分因不止一种，我需要热糟醋熏出毒物。姐，我去帮你拿。嗯。富贵贵，快点通知王大人！西边又有一起连环案，这不哪儿都出来了？都出去看看吧！快走快走！快走快走！谁这么大呀？谁这么大呀？谁这么大呀？哎，怎么回事？桑榆先生他。